Hello， 各位观众，大家好，欢迎来到我的频道，我是 Lucy， 专注分享实用的股票投资知识。今天是11月10日，市场复盘来了。今天呢 ，Lucy 会从消息面和技术面分为两个方面呢，给大家去分享一下。第一个方面呢，就是纳指的一个行情走势。那我们在上周五看到呢，周五的一个走势呢是深微反弹，所以说本周的话呢，从目前的一个走势来看的话 ，Lucy 呢会觉得短期反弹呢要看2到3天。那第二个方面呢，就是近期我们跟踪的热点股票，像特斯拉、英伟达还有 AMD、PLTR 呢，都是我们上周呢关注的比较多的一个股票。今天呢，来去给大家去分析一下。还有呢，我们财生朋友啊，学员朋友的一个这个专用的股票池里面呢 ，Lucy 也选到了3只股票，像 RBLX 和Coinbase 还有 ORLY 呢，今天也去跟大家去分析一下。如果说大家觉得 Lucy 的分析是对你有帮助的，可以在评论区留言888，感谢大家的支持。我们接下来呢，去看一下纳指的一个行情走势。这张图表呢是纳指的日线走势图，我们来看一下呢，就上周5根 K 线啊，我们可以看到呢，其实它已经从这个最高点连续5天的一个下跌啊，所以说近期的一个行情当中呢，我们是没有见到这种单边下跌的一个走势。那么上个星期呢，其实我们不论是在课程当中，还是在这个视频分析，还有我们的一个盘前广播呢，都有去给大家去写啊，跌破某一个位置是如何去判断的。等于说周五呢是来了一根单针探底，而且啊，这个单针我们指的是这一根下影线啊，这根下影线呢，其实它最低的时候啊，很恐怖啊，它去到过我们在这一波起涨的这一根阳线的一个位置，所以大家会看到，你看它的一个最低点几乎是达到了它的一个起涨的一个幅度。那此前呢 ，Lucy 在之前那个视频里有跟大家去说，如果说啊这一波的一个回调，它要回调到22000点附近的话，其实它的一个下跌的空间啊，2000点是很恐怖的。所以说呢，我们在这个位置一直是提醒大家，就是说你要去减仓，无论是在这个位置还是在这样的一个跌破的一个位置，我们都提示过了要去减仓。如果说咱们在纳指的一个这样的一个位置去减仓的话，那我想啊，这一波下跌就跟大家就没有关系了。那现在的一个问题来了，就是说它在这个地方上周已经连续下跌了，而且我们去看一下周线，周线其实它是一个大的一个阴线，而且是吞噬掉了之前的2周的一个涨幅。所以说在这个地方我们可以看到，就是周线现在呢，等于说无论是从这个组合来去看的话，它是一个负阴线，还是说连续前面的这一周去看的话，它是一个顶分型。所以说在这个地方纳指它已经出具了一个调整的一个动作，而且从 MACD 来看的话，它这个位置啊，等于说呢白线出现了一个钝化的一个，然后呢 MACD 的一个绿柱呢现在也是缩短的。那现在很有可能就是说本周再去这个回调，或者说见到更低的一个地方的话，这个位置就会出现这个死叉了。所以说呢，我们要密切的关注一下这个纳指的一个周线的一个情况。正常情况呢，我们这个位置就是说，无论它是反弹到什么位置的话，至少说反弹的时候呢，就要去减仓了，这个是确定的。所以这个是这个周线。那我们来看一下日线。那日线的话呢，现在走出了一个这个长长的一个下影线，而且呢，随着这个盘中的一个利好的一个发布呢，它走出了一个深 V 的一个走势。我们来看一下，就是深 V 的意思就是说，它在开盘的时候呢是一个低开，然后在这个上半场的时候呢是迅速下跌。那我们知道啊，咱们的一个这个总统他的儿子呢是买了 QQ 的一个 put option， 所以说在这个过程中啊，如果说他想赚钱的话，其实上个星期五呢是最好的一个这个 IV 的一个波动，所以说 put option 的话，它的一个涨幅还是蛮大的。所以在这个过程中，我想他应该是做了一个减仓的一个动作。所以说在后续的一个拉升的一个过程当中呢，实际上这就是一个期权的一个交割的一个过程，整个它的一个盘面的一个情况呢，可以通过期权的一个这个走势呢来去解读。但是在这个过程中，也就是说本周我们要去看的呢是这一根单针探底之后，它是否会出现这个反弹的一个动作，也就是说是不是会出现一根阳线。这个位置呢，我们要去参考的是它的一个彩虹带的一个位置，等于说它彩虹带在这个地方还是一个多方带，也就是说实际上它是在一个高位呢，现在出现了一个调整。所以说这个位置呢，如果说啊出现以下2种这个 K 线走势呢，我们是分别不同对待的。那给大家去看一下。
我们来看一下以下2种 K 线的走势对于后续的一个行情呢，我们要如何去解读，就是这个长下影线 K 线的一个秘密。那我们看到呢，其实它会有2种这个预示的一个走势，也就是说今天呢是星期一。那如果说我们来看一下第一种呢，它就会是一个这种可以看作是一个底分型的一个走势，也就是说如果它现在是出现一个反弹的话，那我们在这个地方呢，等于说它是一个相对来说如果要有一个缺口的话，它是一个高开，它高开的话呢，它会向上走拉升呢，也就是说我们的一个科技股呢是出现了一个反弹，所以是反弹的一个位置呢是在上个星期五出现的，那么周一呢是延续它的一个方向，那股价呢是出现了一个拉升的话，那这个呢我们要去看一下英伟达的一个走势了，因为毕竟呢权重股还是很重要的，还有 PLTR 这2只股票呢比较重要，那其他的股票呢也会出现这个不同程度的一个拉升的话，那最终纳指它有可能是走这样的一个这个阳线。那如果是这样的话，那我们短期的一个反弹的话，如果你手里边仓位不重还有闲钱的话，是可以去参与一个短线的一个抄底的，那这是第一种情况。那如果说出现这种情况呢，我们也要小心应对，就是说因为它这个下影线比较长，而且是在星期五的时候我们刚刚讲了，它如果说因为 option 的一个这个合约到期呢是出现了一个这个多空双杀的一个情况的话，那么在今天还是会延续整个回调的一个方向的话，就会出现这种高开低走的一个情况。那如果说是这样图形的话，那我想咱们这个周五的一个喜悦呢就不复存在了，所以在这个地方我们要去看就是说它开盘之后的一个表现。那在这个地方如果说它开盘了之后呢跌破了它的一个这样的一个实体的一个位置的话，那我想咱们的小伙伴还是要继续减仓的，如果说这个纳指是走出这样的一个图形，所以说在这个过程中呢还是要注意它2个不同的一个表现，因为在此轮回调的一个过程中，其实我们要知道整个市场还是会有咱们的这个 Michael Burry 对吧，它有做空的一个这个动作，而且呢它的一个到期日是到这个明年的1月份，所以说我们要小心就是什么，就是它反弹之后呢还可能会继续出现下跌，反弹之后呢其实我们看2到3天的话，最好还是反弹之后呢要去减仓这个呢是这个对于它 K 线的一个情况。那我们来看一下，就是说纳指它有可能会有这样的一个走势。那我们大家要知道，就是说我们的一个彩虹带的一个参考呢，也会给到我们，就是说它的一个中轴，还有它的一个上边界，就会成为我们的一个参考的一个位置。所以说这个地方呢，我们要去看 MACD 的话，也知道它是一个红柱，是一个向下的力度。即便是它缩短的话，它这个位置呢也是红色的。那我们知道，如果说红色的，然后呢它是出现反弹的话，也就是说它其实反弹的位置也不算太高，所以说这个位置呢，大家要把握好它的一个节奏。那么 Lucy 的一个看法呢，就是先看2到3天就可以了。这个是纳指的一个分析。那我们来看一下我的一个盘前广播这个是11月7号呢，也就上周五的一个盘前广播呢，有跟大家去讲说这个单边大阴线大家要记得这个 AI 泡沫呢，首先呢就是情绪上出问题了，所以资金选择这个避险，然后呢结合在一起造成了一个下跌的一个走势。所以说比较关键的就是显然就是昨天是没有出现这种就是彩虹带还是紫色的，就是我们现在还以这个回调的一个方式去看待，所以说仓位你控制一下，一直是强调说大家3到4成的话就 OK 了。所以我看到我们的学员呢都是说这个50%都是现金现在跃跃欲试呢，想去找一些低位的股票去抄底。所以说在这个地方我们说这个 SQQ 我们在这个广播里提到的比较多，就是它的一个跳空缺口这个位置，所以说逢低可以去做一些对冲，但我当时跟大家去在视频里讲了，但是逢高的话至少要去卖出做一些短期的一个对冲就可以了，不要死拿着这个 SQQ。 这个呢也是在上一条视频又给大家去讲。所以说整体呢就是说纳指的话，现在目前呢还算是一个我们看成是近期的一个高位震荡来说会比较合适。那接下来我们去看一下一些这个比较熟悉的热门的股票是什么样的一个走势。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这张图表呢，是特斯拉的日线走势图。那么特斯拉呢，在最近的一个行情当中算是比较坚挺的了。如果说跟其他的 AI 股相比，它在最近一段时间它没有出现拉升，但是呢它也没有出现下跌，但是周五呢也是敌不过这个资金的一个撤退。那相对来说呢，特斯拉在这个位置等于说我们看到了它的一个这个阶段高点，但是它也涨不上去。那在这个位置呢，其实大家看到 Lucy 的视频，我有提示过大家，就是这个位置我们还是要小心应对，就是说整体市场
场，资金如果是避险的话，那我想特斯拉它也有可能顺势去蹲一下这个位置呢，大家还是要注意一下它的一个这个 K 线的走势。那如果说它这个回调，对吧？你要是硬扛的话，得不偿失。如果说是中长线你时间长不用的这种资金的话，那没有关系。但如果说你是做波段的话，最好还是减一减。如果说它能这个再回调找一个特别合适的一个价位再去买的话，那你这一段空间的一个这个回调的话，是不是就躲避开了？这个呢是特斯拉。那毕竟呢，咱们看到就是说马斯克他的一个这个薪酬呢是有被通过了所以说在这个过程中，我们接下来就要去看特斯拉它整个公司的一个发展情况，包括它的一个财报就可以了。所以呢，在这个位置我们就是说整个市场如果说回调的这个节奏如果能扛一扛的话，你可以不减仓。但如果说不想在特斯拉上面去亏钱，或者说这一段不能扛的话，还是要减仓的这个呢是一定要的。而且我们可以看到，就是说目前为止这个资金这个控盘图大家要会看这个工具，就是现在呢多方资金现在还是节节撤退的那除非是什么？除非是本周它在出现这种这个回升，对吧？然后呢，我们的一个三代童子消失掉了，那我们可以说呢，多方资金又重新入场了。不然的话，在这个位置还是说要整个跟着这个科技股的一个调整的话，那还是呢不能去贸贸然的再去加仓。这个是特斯拉的一个分析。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这张图表呢，是英伟达的日线走势图。那英伟达的话呢，在上一周的话，由于这个消息面的一个情绪影响，出现了一个回调，而且这个地方其实呢，它连续的一个回调幅度还是蛮深的，而且它的一个走势跟纳指非常像，所以说我们说纳指调不调或者弹不弹，还是跟这个英伟达有一定的一个关系。但英伟达它现在出现的一个 K 线呢，就会比这个纳指会好一些。所以说这个纳指呢，它中间这个地方就是它出现了一个阴线嘛，连续的一个阴线，我们可以把它看成是一整个阴线所以说它这个回调的一个幅度比较大。然后呢，它这个位置是没有缺口的。我们知道纳指在这个地方有一个小的一个跳空缺口，这是由于其他的一些这个科技股导致的，但是英伟达它没有。而且英伟达它出现了一个非常强势的是什么呢？就是它在紫色飘带，这个是我们这个大前提它的一个趋势。紫色飘带这个位置，而且呢，我们是能解读出来就这个组合，我们的学员呢都学过，对吧？它是一个这个低开收盘的时候呢，是收在了这根阴线的一个上方，等于说这个呢是一个 K 线组合反弹的一个模型，就是 AI 模型。那在这个地方出现这种模型呢，这大概率它的一个反弹呢会延续，所以说英伟达的话，它有可能会出现这样的一个这个反弹，也就是说刚刚 Lucy 给大家去画的，它再出一个阳线，它有可能会出现这种就是止跌的一个形态。但这个形态呢，最终我们要知道，就是说它的一个反弹 MACD 也还是一样的，就它不可能说一下子出现一个绿柱，它这个反弹的一个力度还是蛮大的，所以它有可能是这种红柱的一个缩短。它红柱缩短的话，如果是阳线，那我们就知道这个阳线它涨得不会太高。所以说这个位置大家要知道，就是说英伟达如果你没有来得及跑出来的话，它这个位置呢，就是说你等它反弹的时候高位还是要减仓的。那还有就是说我们当时呢给大家去对应的，因为如果说它这个下跌呢比较急，而且你又不想减仓的话呢，上一周我是给大家去推荐过 NVD 这个2倍做空呢去做一个对冲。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 NVD 现在是什么情况。我们来看一下这张图表呢，是 NVD， 也就是说2倍做空英伟达的。这个是上周呢 Lucy 给到大家去推荐的一个短线的一个这个标的，也就是说对冲英伟达我们可以用到的一个工具。那我们是在这一天去推荐给大家，所以如果你要是在这一天买了，对吧，出掉的话，那你这一天就不能再追了。那我们说如果说你没有去出掉的话，就是看英伟达它回调的一个力度的话，我当时给大家去说了，我说这个平台呢算是一个它的一个这个小高点，也就是说8.911这个位置去跟大家去提到了这个上方的一个压力。所以说呢，你看如果说你能在这一天去买入的话，然后8.911这个地方呢去适当的卖出掉，它的一个涨幅呢还算是比较大的。我们来看一下它的前一天呢是7%，这一天呢是有，我们去看一下盘中嘛，它这一天呢盘中如果说早盘冲的话，它大概到9%左右，所以说2天呢加到一起的话会有16%这个空间。那如果说你做不到16%的话，10%也是很香的。所以说我们的一个这种反向 ETF 在这种行情当中呢用起来还是比较好的。所以接下来的话，我们就要去通过我们学过的技术去判断，为什么说在这个地方我们短期要卖出，因为它这个
过程中还是一个黄色的飘带，大家看到没？这个位置是一个空方带，也就是说空方带的反弹，至少中轴还有上边界它一定是个压力，所以这个位置呢，就是说做了文章的啊，周五的时候还是涨的这个幅度还是比较大的，所以说它会出现这种回落。那回落的话才是啊，正常情况就是它回落到某一个位置出阳线的话，等于说英伟达正股它就会出现这种就是反弹的一个高点之后呢再回落。所以大家要知道，就是说通过这种剪刀差去判断，而且呢我们就是你按照我们所学的这种正向的啊正向的一个对比的话，你像这种蓝 K 和白 K 就是给到我们说这个阶段性见底的一个信号，所以说这个呢是这个英伟达2倍做空的一个这个分析。那我们来看一下，就是在我们上周五啊一样的盘前广播有给大家去提到说这个连续下跌阴线对吧，技术上满足我们课程里分显的这个柱线背离，那就是说其实它符合这种减仓的一个操作了，英伟达正股。然后呢昨天提到说可以关注一下这个 NAD 的一个对冲机会，我们就是说它现在 K 线是走了一个 W 底，那长期出现这种背离的话，这个6循环的一个1，那是从这个日线来看的话，那有日内它有7%的一个涨幅，所以说呢通过日内差价啊也可以去做一下对冲。就这样的一个行情，我们要知道我们如何去赚钱，那包括呢上面也写了特斯拉的一个这个文字版，所以说大家啊看到这样的一个文字的话，至少呢这里边会提到一些技术分析，我们的一个学员朋友呢会比较快速的能理解到 Lucy 的一个分析。那接下来呢是说一下啊，就是说 Lucy 的订阅粉丝们呢，可能有朋友会问啊，你没有看到这样的一个盘前广播。实际上啊，这个盘前广播呢是我们的一个财生频道，也就是我们的一个会员呢会看到我近期中的股票机会和交易思路，还有一些参考价位。那如果说咱们是新订阅啊，订阅 Lucy 的一个这个粉丝朋友们， Lucy 会给到大家这个15天的一个体验期，也就是说整整2周的一个这种文字版的一个跟踪行情呢会给到大家。如果说现在还没有拿到这样的一个独家资讯的话，赶紧呢去找我的一个助教老师去领取。那么还有呢，就是说订阅之后呢，你的福利呢还有一个就是跟上 Lucy 的一个技术分析课程。那么本周呢 Lucy 跟团队的老师们呢为大家准备了这种4维操盘体系价量时空的一个全攻略。像这种就是回调或者下跌的一个行情，我们要如何去应对，也是从11月11号到14号这样4天的一个课程。那么本周呢 Lucy 是讲到这个量能决策倍量骑牛术，是在14号的一个香港时间上午10点钟，关注啊技术分析和我们的一个如何去看懂机构的一个动作的朋友们啊，喜欢这种方式的，那可以戳这个报名链接，就是在视频下方置顶，那里面有 Lucy 的助教老师，给他发送一个口令，口令是数字15，就可以去得到这样的一个课程链接，还有我们的一个盘前广播了。如果喜欢的朋友呢，赶紧去领取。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这张图表呢，是 AMD 的日线走势图。那 AMD 的话，我们来看一下，它连续的在这一天，Lucy 说这个可以做空，或者说做我们的一个反向的一个 ETF。那么连续2天的一个走势呢，其实它就没有英伟达那么强，而且我们可以看到，就是说它反弹的话，它现在也有一个跳空缺口，等于说在这个位置呢 ，AMD 的话，它现在算是一个比较弱势的一个存在了。它在这个位置是有一个跳空缺口的话，我们就知道啊，它不一定会出现这种反弹。我们也可以根据技术分析来看，同样的呢，它在这个位置啊是跌破了彩虹带的一个趋势。而且我们可以看到，就这个彩虹带，它这个位置呢是有一个收口的一个动作，所以说我们在这个过程中，就是 AMD 的话，还是可以用到我们的一个思路，就是它在这个位置去做个 AMDD 对吧，对冲，或者说你做了这种 put option 的话，你像周五那种情况呢，就是要先出来之后，如果它反弹到这个中轴的一个位置，再重新的去开仓，这个呢是对于 AMD 的一个分析。当然这个位置呢，就是说我们去看一下，你看它的一个图形的话，如果说英伟达，我们现在以英伟达为去这个参考的话，我们就知道，就这个 AMD 啊，它如果英伟达反弹，它也可能去反弹。但是现在呢，就是说看它开盘的一个位置和它的一个走势，如果说它出现这种反弹的一个阳线的话，那我们再等一等，或者说你可以去做正股的 AMD 的一个抄底，那么也就是看2到3天，不会太长。因为在这个过程中，我们要知道，就是它现在整体的一个回调的一个路径呢，算是这个 MACD 呢，现在是一个红柱的一个状态。
所以在这个地方它反弹的一个这个力度呢就不会太高。那另外呢就是说我们要去看一下，就是 AMD 它这个下方的这个筹码它减不减仓，因为它在拉升的一个过程，对吧？这个 AMD 的一个这个财报对它的这一波拉升呢，这里的一个筹码呢是赚钱的这一波，但是上面来的这些呢现在是不赚钱的，有可能如果说随着这个股价的一个下跌的话，它有可能这一波筹码就是被套了。所以说我们大家要分清楚啊，就是到目前为止呢它是一个什么样的一个情况。所以说这个位置啊我们还是要去多看看啊这个 MACD 的一个动作，包括它的一个资金的一个流向，就是它的资金会不会继续的一个增大呀，还是要去这个谨慎的去看。所以呢现在暂时按反弹去看。那我们来看一下，就是说如果你操作了 AMDD 的话，那在这个地方啊还是一样的，就 Lucy 说什么意思呢？它在这个位置对吧，还是一个黄色飘带，等于说我们去做一天反弹对吧，然后呢你就给它先出掉，它在上方是有压力的，然后等它回落或者说 AMD 反弹了之后，然后呢我们再去看一下就是你的这个标的呢要去怎么去做，而且呢最好还是要满足一个这个资金流入的一个条件呢是更好的。如果说没有这样的一个资金流入的话呢，还是要小心一点，这个是 AMDD 就是 K 线上要去关注的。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备受瞩目的 PLTR 的一个日线走势图。那 PLTR 的话呢，在这个地方啊，它与这个英伟达还是一样的一个走势啊，所以大家比较关心说 PLTR 就此股价就直接下跌，对吧？然后呢，没救了嘛？那这个位置呢，我们还要去看一下，就是说它这个多方资金，至少说多空博弈的时候，它没有那么快的一个这个流逝。所以之前呢一直跟大家说，要么呢你在这个地方，对吧，是反弹，但是它毫无抵抗力啊，在这个过程中它还是回调的，所以呢它这个回调或者说它下跌，它不是一下子跌到底的，或者说跌到某一个位置，它一定是下跌反弹下跌反弹这样的一个走势。所以说在这个地方我们要找准它的一个节奏，所以这个过程呢我们要知道，就是说它会有反弹的一个机会，但是反弹到什么位置啊去卖出，大家都想去卖一个高点。所以说在这个位置我们说就是这一个跳空缺口是有压力的，包括啊它这个位置有一个小的一个缺口，还有这一根这个大阴线。所以我们先去看一下这个大阴线呢，它在拉升的一个过程呢，这个位置是先到的，这个价格呢是 187.99 这样的一个位置。所以说啊还是要小心一点啊，因为它这个地方就是蓝色 K 线，大家可能说这个位置是不是有机构低吸啊？那它现在的一个位置的话，我们要结合当下的一个这个消息面来去分析。所以说这个地方呢，如果说你短线做的特别灵，会在低吸或者高抛的话，你可以去做啊，2到3天。那如果说3天对吧，2天你看到高点没卖的话，它有可能还会继续出现这个回落。所以说呢 PLTR 的话，你暂时要看你的一个思路，你是这样的一个图形的话，那你在这儿低吸那叫高抛对吧啊，然后去做它的一个左侧，要么你可以这种它这个反弹之后呢去做它的一个对冲，这个 PLTZ 对吧，或者说还有一个这个对冲的一个 ETF， 然后它回落之后呢反弹，你就在这儿减仓，反弹之后再去做它的一个这个操作。所以说这个位置它下落的一个这个轨迹呢，现在我们可以说这是第一个目标位，就是它的一个阴线。如果说它站上去了之后呢，那上面的这个跳空缺口啊，对它来说呢其实压力也比较大，所以这个位置呢还是要去看好它的一个节奏。这个是 PLTR 的一个分析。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这张图表呢，是 RBLX 这只股票。那我们知道呢，这只股票啊，现在呢就是说它属于一个 AI 基础设施的一只股票。所以说现在呢，目前来说我们是通过啊这样的一个这个技术分析来去判断的话，这只股票呢是在我们的一个会员的一个养马池里面。所以说这只股票呢养了很久，但是为什么把它拿出来说呢？因为它在这个位置，我们可以看一下啊，就从 K 线来讲的话，它所处的一个位置是先出现的蓝色 K 线的一个机构低吸，这个机构低吸的一个位置，进而呢再回调3天是出现了白色的啊波段超跌，这就给了我们一个日线的一个信号，也就是说股价呢在这个连续下跌的过程中是出现了这样的一个这个我们可以看到就是说机构它能买的啊，在一个心理价位。那这是第一点。第二点呢是在它回落的一个过程，我们可以看到就是这一组绿线的话是这个长线的一个机构的一个成本，也就是说在这个地方机构呢它的成本基本上集中在这里。但是我们通过筹码峰来去看的话，它这个上面呢是套了不少人。
所以说在这个位置呢，它现在呢出现了一个低吸的一个地方，如果说是被套的，那它在这个位置呢是可以补仓的。那如果说你没有想要去博它的一个反弹的话，现在目前的这个地方还算是一个比较不错的，因为大家可以往下去看，它在这个地方等于说我们的一个 MACD 呢是出现了一个拐头，也就是说连续3天的一个缩短，这是第一点。第二点呢，就是它的一个聚宝盆在这个位置，等于说聚宝盆一出，加上我们的一个白 K 的话，它等于说是一个阶段性的一个抄底的一个位置。所以呢，这个聚宝盆我们可以看一下它的一个资金流入，相对来说就更强一些。从这个 K 线来看，所以说想要有仓位或者说想要去博反弹的朋友，那这只股票算是一个比较好的一个位置啊，也可以去看它的一个这个反弹的一个动作。那么反弹的一个地方呢，可以去看一下，它现在呢是等于说高位回调到了50%的一个位置。那现在呢，它反弹的一个地方呢非常好啊，就是说它从高位150块5毛9，它现在回落的一个位置呢，等于说从黄金分割来看的话，它现在回调到了50%，19块3毛4这个位置啊。所以说呢，从各项指标来看的话，它可以出现反弹，至少说在这个黄色飘带的一个位置的话，它比较接近上沿这个地方，我们是有一些空间的，可以去做一些波段啊、短线的一个操作。那这只股票呢是有一个这个聚宝盆的一个加持，所以说大家看到这只股票的话是可以去参与一下的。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 Coinbase。Coinbase 的话，在这一轮的一个调整，实际上它现在的一个位置呢，相对来说是比较充分的一个位置，而且说我们看到了星期五呢，它是出现了一个算是 ARK 线的一个组合，而且它反弹的一个位置还是比较高的啊。我们可以看一下，就是它前一天呢是一根阴线，那它这个反弹的地方呢是超过了这一根阴线的一半。我们知道啊，就是说它在反弹，只要是它过掉它的一个这个收盘价的一个位置的话，就算是比较强势的一种。而这个 Coinbase 呢，它反弹的一个位置是反弹到了这个阴线的一个腰部，甚至是更高的一个地方。所以说它的一个这个组合呢，现在来说算是一个比较强势的。而且在这个地方啊，我们知道就是说它的机构成本线，它也是达到了这样的一个位置，等于说它出现了这样的一个信号的一个共振。还有就是第3点呢，实际上我们来看一下消息啊。公布了一则消息啊，就是说它的一个加密行业的一个层面呢，就是说在特朗普重返白宫1周年之际，高调宣布了其政府加密资产政策的一个方向。所以说呢，在这个地方就是说它的一个主要的一个宗旨就是我们要让美国成为比特币的一个超级大国，成为全球加密资产的一个中心。所以说啊，在这个地方啊，我们可以看一下，就这个黑体字啊，比特币价格下跌的时候呢，是特朗普家族正在逢低这个抄底。所以说现在呢，我们看到就是说现在这个整个市场，我们也要去关注一下这个市场的一个消息面啊，对于资金的一个影响。等于说现在呢，算是从股票来说，或者科技股来说啊，现在都是一个名牌的一个操作，所以我们大家也要跟上这个思路。所以从这个技术分析就能解读出来，就是说这个 Coinbase 呢，在这个过程中算是它的一个准备呢是比较充分的。就是我们可以看到，就是它之前的一个回落，对吧？上方的一个套牢呢，基本上我们可以看到就没有了。它上方的一个这个在400以上的这个筹码呢，基本上没有了，还是都集中在这一次的一个这个反弹的一个过程中流入的这些资金。所以说现在呢，借助这个消息来说，我们可以看到上个星期五，对吧？来了好多这个买入的一个资金。所以短期呢，我们可以看到它的一个反弹的一个动作。当然 Coinbase 它的一个反弹的话，我们可以借助它的一个彩虹带去参考。等于说呢，如果说你有资金在这个位置去买了 Coinbase， 那它的反弹在这个过程中，就是我们先去参考一下这个中轴的一个位置。那么这个中轴的话，对应的一个价格呢是大概335左右。所以说它的一个反弹的一个力度和它的一个空间呢，我们暂时可以先以这个来看。就是说，如果说它继续反弹，它在这个地方如果是出了阳线，对吧？它继续反弹的话，那我们还可以去看一下这个上边界。所以我们这一次反弹的一个这个空间呢，先去看一下这个前方，对吧？它的一个位置。所以呢，先看到它的这个高点的一个上一次的一个高点的一个位置，因为它每一次都会突破这个黄色这个飘带去到这个上边界，我们暂时以这个上边界这个位置呢来去做一个参考。这个呢是 Coinbase 的一个分析。
然后我们来看一下它的一个周线的一个情况，因为这个 coin 呢，它的一个反弹的话，我们至少要结合一下周线的一个走势，但周线呢就比较拉胯了啊，它的一个这个 MACD 呢现在是处于红柱的一个位置，也就是说它还在回调当中，而且我们可以看到就是这个彩虹带，它现在呢有可能会出现这种变质，所以说呢我们这个 Coinbase 如果说对加密货币比较这个青睐的朋友，你只能做短线，只能做这个短线或者超短线，这个赚一波短线之后呢，就反弹之后呢，就可以去离场了，不再去做它的一个这个中长期的一个布局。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这只股票呢，是 ORLY 奥莱利这只股票。实际上呢，因为这只股票是在我们的一个这个股票池当中啊，它现在呢走势还是比较符合我们的一个这个中长期的一个位置的。首先我们看一下，就在中长期的一个变化当中呢，实际上它上一次到这个目前的一个这个绿色的机构成本线的一个位置出现白色的 K 线之后呢，它是出现了一个反弹。这个位置是去年的2024年的5月份。就是经过1年半的一个时间，它现在目前为止呢又出现了这样的一个地方，所以说呢，接下来呢我们就要去看一下它这个白 K 和聚宝盆同时出现的时候呢，它后续呢又走出了一轮这样的一个行情，所以当时的一个价格呢是在这个67.4块这样的一个位置。那经过这一年呢，它基本上高点呢是108.7块1，但是呢并没有出现这个翻倍啊。我们来看一下呢，就是短期的一个 K 线呢，我们来去分析一下，就是说它的一个彩虹带现在就是连续的回调呢，现在这个空方带已经到了机构成本线相交叉的一个位置，而且呢是出现了我们的一个这个技术分析的一个白 K， 所以说它现在呢共振的一个地方呢，就是好的一点是它 MACD 现在呢是出现了金叉，而且呢它是出现了这种聚宝盆，所以呢看到就是说我们的学员呢是有参与这只股票的。那包括呢你短线的一个差价的话，我想这3根 K 线的一个空间应该是赚到的。那么接下来呢，就要去看一下，就是说它可能反弹到这样的一个中轴的一个位置呢，会出现回落。那么回落，如果说这样的一个缺口，这2个位置防守，那它机构成本线这个位置不破的话，它还会继续出现这种拉升。所以说呢，我们要抓住它的一个这个短线的一个机会。它在这个位置是出现聚宝盆的话是比较难得的，而且呢，在这个多方资金撤退之后呢，它现在的一个回调的位置等于说这一波86.9块4一直涨到108这个空间呢，它现在回落的一个位置都已经快去到这个19.1%了，等于说这个地方38.2%就黄金分割这个位置呢，算是一个这个超跌反弹的一个位置。所以说我们现在呢，就说如果这只股票它能这样的一个这个反弹的话，其实还是有2次抄底的一个机会。而且这个公司呢是做这个汽车零部件的，所以说在这个地方呢，我们也可以去小小的去做一个反弹，或者说这个波段的一个差价呢，现在信号是给到了。那么这个呢是对 ORLY 的一个分析。咱们今天的分析就到这里，我们下期见喽，拜拜。